观众朋友们，你们好，我是 A 明新闻的中文记者李新印。今天我见面的是中国一流互联网技术公司网易旗下网易秀品的 COO Candy。Candy 你好。首先呢，非常高兴这次受到主办方的邀请来参加这一次的展会，我们也是因为有意于进军整个韩国的时尚产业，所以呢，认为这是一个很好的起点，因此来参加这一次的展览。我们163呢，在整个中国市场来说是领先的门户网站，中国现在目前第一的邮件服务商。那除此之外呢，我们在移动互联、即时通讯、游戏、还有那个新兴的互联网产品、电子商务，那都有全方位的一个布局。那目前这个阶段的重点工作来说，应该就算是电子商务的整个业务的开展。那很多了解163的人可能知道，我们是以做媒体起家的，就出身的。那媒体资源是我们非常好的一个就是业务。那我们希望就是说，在做时装跟化妆品的这个产品的同时，不光是在售卖产品，更多的是把资讯的内容带给消费者。也就是说，我们希望能做成中国唯一一家媒体型的这种电商平台，这个可能就是我们最大的一个差别化的内容。那众所周知，韩流的话非常的在中国非常受欢迎。韩国是亚洲的第四大经济体，是娱乐、潮流资讯、名流的一个聚集地。那韩剧呢，在中国也是非常受欢迎。那么随着韩剧的这种热播，包括互联网信息分享的无国界化，带去给中国消费者很多的一些资讯内容，包括吃的、用的、穿的。那所以在中国来说，现在热度依然不减。目前来说，受中国消费者喜爱的应该有两位。第一位呢，可能是化妆品，因为韩国的话女孩子的皮肤都很好，然后呢也很会打扮自己，所以呢在一海之隔的中国，那女孩子也非常爱美，所以希望把这个理念传递过去。所以化妆品呢依然是整个中国的女性或者说中国人民最爱的一个类目之一。第二块呢就是时尚产业。那整个韩国的服装设计师他的设计理念非常好，把国际化的一些潮流跟东方人的审美特点有一个独到的一个结合，所以第二位的这个产品应该是服装。那这两个目前来说应该是深受中国人民喜爱的两类产品。对，那目前来说中国跨境电子商务正在兴起，整个跨境电子商务兴起之后，可以没有时间差、没有空间差的把韩国很多同步的好的设计、好的品牌直接带入到中国。正是因为这样的一个机遇下面，那么网易163呢打算开始进军整个的时装产业，那么想发展整个跨境电子商务这一块业务，希望把海外好多好的优秀的品牌直接可以带给中国的消费者，同步实现，让中国消费者同步实现购买。那我们现在跟Fashion Insight 也有一个深远的合作，我们希望把很多好的韩国的这种商业品牌引入到中国，帮助品牌实现品牌的扩张，快速占领中国市场。那同时呢，现在很多韩国新锐的设计师、新兴设计师也正在兴起，那他们可能有很好的设计能力，有很好的产品，但是呢他们后端的整个供应链包括品牌的这种建立能力是非常薄弱的。那么163希望通过自己的力量能够帮助这些新锐设计师脱颖而出，树立一个商业价值。